慢性咽炎、咳嗽、喉咙痛。分享一个实用的土方子，熬一碗水，疼痛炎症消了。慢性咽炎都有哪些症状？1. 喉咙前燥感。根据个人的感觉不同，有的感到很前燥，但多数人只感到轻微的前燥。此种情况与咽部的植物神经功能失调、冲感神经偏亢有关。2. 喉咙疼痛感。在多数情况下，急性发作时疼痛较明显，不是急性发作时疼痛较轻微。有些人偏于一侧咽喉痛，有些人偏于某一个部位痛，也有些人只说感到咽喉痛，并不能指出具体部位。趁着今天有空，分享一个慢性咽炎的方子。首先准备材料：生姜、红糖、大蒜。1. 生姜切丝，大蒜切小块。2. 锅中加入2/3的清水，倒入姜丝，开煮。3. 大约2分钟沸腾，将红糖放入沸腾的开水中，用勺搅匀。4. 最后放入大蒜，在大火煮2至3分钟后，小火煮。大概30分钟左右就可以喝了，喝完睡一觉，基本第2天也就好了。下面小编给大家分享几个对慢性咽炎有很好治疗效果的方法，大家可以试试。方法1：丝瓜汁治疗慢性咽炎。药方：生丝瓜300克，制法宜切碎即汁，分3至4次服完，每天1剂。功效：治疗慢性咽炎。方法2：生地百合粥治疗咽喉炎。药方：生地40克，百合、粳米各40克。制法：先将生地加1000毫升水，煮半小时，去渣留汁于锅中，再将百合、粳米放仁慢煮成粥，加仁白糖调匀。分2至3次方铺服。效果：用于胃肺上阴、咽喉微痛、咳声嘶哑的慢性咽喉炎。方法3：瓜蒌治疗慢性咽炎。药方：瓜为2至3个。制法：捣烂去汁，慢慢饮服，每天2至3次。功效：清热化痰，润燥散结，治疗慢性咽炎。